这个世界会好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港推大叔，欢迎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大家好，今天是2026年5月2号，欢迎来到港推大叔爱吹水，我是港推大叔。今天我们要讲的题目呢是这个东航啊，东航这个航班呢又出事儿了，出什么事儿呢？就是说一架飞机啊从这个成都的双龙机场飞往上海虹桥机场，然后呢东航的这架飞机呢叫 MU5333啊，这个是 MU5333，我看是啊东航的MU5406啊，MU5406这个航班呢，在这个廊桥啊，就是说在飞机滑往廊桥的过程中，然后呢碰到这个廊桥了啊，把这个廊桥呢就是反复碰，就是来来回碰啊，差不多就是有2次吧。那么我们就不仅问了啊，这是机械故障呢，还是人为的呢？那么现在官方的通报已经出来，说是机械故障啊。说实话，我相信官方啊，我相信这是机械故障，对吧？但是说实话，在东航的 MU5735啊，MU5735在2022年的3月21号的时候呢，从天上就滋儿啊，就滋儿抛物线就下来了。之前这个机长呢，好像遇到了一些生活方面的困难，还是说是困惑啊，他就写了一些信件，那么在互联网上都流传。那么到今天为止，好像啊，这个东航这次空难呢，还没有一个实际的结果。那么这次呢，从这个成都啊双龙机场飞往上海虹桥机场的时候呢，出现这个事情啊，说实话也是让人呢是浮想联翩，对吧？那么飞机我们都坐过啊，飞机我坐了不少，但是东方航空的飞机呢，我坐的说实话啊不是太多啊，就坐了那么1-2次吧。我坐东航的真的是1-2次，可能是我好像坐这个海南航空坐的还比较多啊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海南航空的服务还是不错的啊。那么首先一点来讲啊，就是从这个视频来看呢，就感觉像故意的，就是说呢，你咔啊一直往前推完之后呢，滋儿又后去，然后又往前推。那么有的人就说呢，是这个机长呢可能开了这个反推。我们都知道啊，这个飞机的发动机呢是可以反向推的啊，就是说它着陆的时候呢是吧，要去反推，然后呢减速。那么你们想一下，如果说一个飞机呢，它在下降的过程，就是降落的过程中呢，在滑行的过程中呢，都是基本上是正常的，没有出现任何这种是吧刹车失灵呀，或者说是机械故障呀，反而是在带乘客去廊桥那边，大家和廊桥接触之后呢，然后呢人就往里面走嘛，往这个机场里面走嘛，是吧？这个程序呢，大家都应该知道啊。在这个过程中呢，这个飞机呢突然之间就撞这个什么廊桥，而且撞了2个廊桥，对吧？说实话，这个事情感觉到不像这种新的这个机长干的事儿，反而是不像老机长干的事，反而像新手机长干的事。但是话又说回来，你想一下，能飞民航的，对吧？他一般情况下他都会对他进行技术上的考核，就是说你要么是战斗机的飞行员，要么是军队的飞行员，对吧？要么是外国的飞行员，最起码你飞过这个飞机呢，可能飞了成百上千个小时，就是飞机呢和你就已经融为一体了，对吧？有没有机械故障？在飞机起飞之前呢，这个机械师包括机场的工作人员都会去检查啊。一般情况下，极少发生这种事情啊。我们都还知道，中国机长有一个机长在飞机在天空中呢，它这个玻璃上就出现了一个大裂口啊，然后最后这个飞机也是安全着陆，是吧？这个飞机刹车失灵或者说机械故障这种情况呢，是极少的啊，就是很少的。我突然之间想起了美国电影明星叫丹尼尔·华盛顿啊，他演了一个电影叫什么呢？叫迫降航班啊，迫降航班就是他呢是一个飞行员，然后呢他在飞行之前呢还喝酒啊，然后呢还把酒带到这个飞机上，然后呢还吃一些药啊。等这个飞机飞到天上之后呢，自动驾驶的时候呢，他就把这个眼罩往下一拉，对吧？然后呢吃点药喝点酒一睡，哎，你说这感觉呢还挺舒服的。说实话这种行为呢是把所有乘客置于危险之中，但是呢他是一个非常牛的一个飞行员啊。这个飞机突然之间出了事故，在天上呢
用它的这种高超的技术呢，躲避了很多这种恶劣天气，包括云团呀，包括气候这种恶劣的环境，然后呢带着大家迫降了海面上，对吧？那东航那个是毫无征兆的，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滋儿啊就掉下来。那么这次事故呢，大家是什么说法呢？大家买不买账呢？是吧？接下来我们去社交媒体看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港推大叔，欢迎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东航2026年5月2号，上海虹桥机场东航 MU5406航班啊，5406航班又出事儿啦。这个事故呢，我感觉怎么有点像故意的呢？就是说这个飞机，它这个是吧？就是它是这个飞机这个机翼撞这个廊桥啊，廊桥大家都知道，廊桥是上飞机的嘛，是吧？撞上廊桥是反复撞啊，它是反复撞。我不知道是故意的还是说是机械故障。说实话啊，东航的这种机师呢，我感觉呢还是对他蛮有信心的啊。应该来说它是要滑行阶段嘛，滑行到这个廊桥之后呢，然后和廊桥对接上啊，然后呢上这个乘客，对吧？那么东航上海虹桥空客 A350撞上廊桥，这个事呢怎么看都有点，因为东航也有个事情，东航呢也有个机师呢，是吧？就在天上啊，就在天上无缘无故的就滋儿啊就抛物线就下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发动机已经撞正廊桥，应该来说呢，撞了2个廊桥，应该来说这个飞机的机长呢是知道的，对吧？说实话啊，就是说这个飞机呢，你说远一点，就是它刚刚着陆的时候呢，它是有这个机械故障，我觉得呢还是说得过去的。那么现在突然之间，对吧，发生这种机械故障，我们真的是感觉到有点奇怪啊。所以我们看一下东方航空怎么说。东方航空说，今日公司以成都到上海的航班落地后啊，在缓速滑行靠近机位过程中发生机械故障，机组立即按照程序处置，最终飞机与廊桥发生局部碰擦啊，机上旅客安全已经有序下机。我们看大家怎么说的。有的人说，现影残风说没事就好，事情总会查清，关键人安全。我被郭德纲拉黑了说，上次有那么多人嘎王的时候，你的话术又要怎么组织呢？陆成说机长反推拉满，不然啊撞到航站楼了。停车做爱风雷晚说确实落地滑行都没有问题，就进位有问题了。落地滑行都没有问题，就进位有问题了，真辛苦机长了啊！对，人没事就好，人没事就好。娱乐圈外汉说人出事那次东航也没有给说法呀。一手可摘星辰说好几年都不敢坐东航的航班了。木上林峰说东航这几年的事故率确实比其他航次要高啊，这不是空穴来风啊，这是事实啊。那有的人说反复撞击这叫碰擦啊，这叫擦碰。有的人说相信东航，相信 CAC 是什么？你相信吗？相信东航，相信 ATSB。两个人很快乐说语文是谁教的？确实比较口语。林深见路说平安就好，平安就好，还好机组反应迅速啊。家园十大店说看视频机组及时反推了，没啥大事啊，机组人员还是很专业。有的人说怎么又是东航？飞机已经落地了，大家都松了一口气的时候，突然刹车不好使，换我肯定慌嘎了啊！机组沉着应对，旅客安全第一，处理还是专业的，这怎么听起来怪怪的啊？这个战机说，从不同角度视频来看，飞机机位过程中，最后刹停过程无法停止，按照正常逻辑，大概率是机械故障，刹车方面出现问题，机组也立即进行了处置，但事发突然，还是给飞机机翼前缘、发动机和廊桥造成了损失。外境是速度小，现场人员没出什么问题，没啥大事就行，问题不大啊。新曼说，每一起严重事故的背后啊，必然有29次轻微事故，300次啊未遂先兆，1000次事故隐患。有的人说，那廊桥的工作人员呢？哎，这是个问题啊，这真的是个问题，我都没有感觉到啊。廊桥的工作人员，说实话呢，
就是说是他要接机组人员嘛，对不对？接乘客下飞机肯定是准备的 OK 的。有的人说重要的是人安全，竹木青年说回应我呗，无故取消航班，然后不给我改签，客服十分傲慢，像是我欠你们东航1000万一样，真的不敢恭维，大家放心。绿叶说不管什么原因，平安就好，这是开反推了吗？有的人说过年期间坐过同一架飞机啊，MU5333啊，MU5333，上海虹桥的啊。好，我们再看看其他人怎么说的啊。有的人说啊，空中浩劫啊，空中浩劫我看过，还看过一次，有的人说科目2怎么考的？东航真的总给中国民航抹黑。飞翔的鼹鼠说，后来我就再没买过东航的票，虽说别的航司也未必就好到哪里去，又是东航。有的人说又是东航，10多年前就拉黑了东航，不论去哪里多便宜的票价绝对不坐东航，为啥？是东航内部人员吗？有的人说喝多了啊，刹车当有门了，机长怎么处置啊？5735的事啊，我记得有个演员演的啊，就是那个丹尼尔·华盛顿啊，丹尼尔·华盛顿演的，丹尼尔·华盛，丹尼尔·华盛顿演的一个机长啊，这个机长呢，他酗酒啊，但是呢，他还拯救了乘客。他的电影，说实话，我看了很多，我看一下丹尼尔·华盛顿啊。迫降航班啊，迫降航班啊，迫降航班，说实话，这个是挺难的啊，叫 flight， 丹尼尔·华盛顿啊。我们看一下，有的人说这谁还敢做东航呀？上次结果还没出，虽然大家好像猜到了，这次又该怎么说？不懂就位啊！落地这么久了啊，然后滑行，然后拐弯，然后准备停靠廊桥，只有靠廊桥前才会踩刹车嘛。说实话，这个真的是不科学啊！这个真的是，我觉得呢，这个是机长的问题还是副机长的问题？我们拭目以待啊，肯定会有调查报告的啊。有的人说东航的飞行员那可不是吹的，能带你上天，能带你入地啊！这句话说的没错啊。有的人说这是机械故障，多半为刹车没了，其次机组按照程序处置，不是人为原因。有的人说这是谁？有的人说他前面不是有带走的小黄车吗？这是因为有的人说要是登机就完了，还好没人啊。对，登机的话，那廊桥那边会是满是人的啊。我们再看一下啊，说实话，你坐的这种飞机上把2个廊桥给干没了，你心里不慌吗？心里肯定慌呀，对吧？说实话，东航的飞机我没怎么坐过啊，我好像坐的海南航空的比较多啊。有的人说等会你的帖子就是审核中，有啥可敏感的啊？东航怎么了？飞机撞廊桥啊，又机械故障，飞机撞击廊桥，东航怎么了啊？东航怎么了？有的人说东航的能避开就避开，管理混乱真不开玩笑的啊！机械故障，飞机刹车挂了，机长靠紧急拉出反推来减速的，因为反推力不好控制，所以来回蹭了几下啊！这怎么会机械故障？后续乘客有获得赔偿吗？应该不会有了啊，后续就没有了啊！廊桥一梦啊，廊桥一梦，嗯，你说那个我们有一个联航叫啥来着？叫春秋航空啊。春秋航空这么多年，我好像还没有出现什么大的这种机械故障，对吧？有的人说东航怎么了啊？最近老是大量取消航班。好，我们不管它了，来看一下啊，这是反推出去了啊，拉出去了，这就跑前去了，是该反推吗？还是说2个人在正机长、副机长在做啥啊？不清楚的事我们也不敢乱说。有的人说你在航班上吗？或者跟我下没了，回都下没了。这肯定会下没了，这谁扛得住啊？这谁都扛得住啊，对吧？是不是机长工资又没有给按发工资？有没有这种可能性啊？我们再看一下大家怎么说啊？
有的人说这叫局部擦碰啊，真有你们的啊！飞机已经落地了，大家都松了一口气啊，已经落地了就好一点啊。这个可能是给大家，给香港领导给一点警告吧啊！有的人说不是吧，明天的航班是东航的，今天我刷的这个，搞得我立马退票，虚惊一场，万幸是虚惊一场，只要人没事就好，万幸啊！机械故障，防不胜防，没造成伤亡是最好的结果，出门在外。有的人说啊，自16年之后啊，从来不坐东航，越来越离谱了，又是东航。东航啊，就是大家一定要避开东航啊！你说机上旅客安全，又是所有人都安全吗？廊桥工作人员吗？廊桥上有人吗？啊，人没事就好，有的是反应迅速啊。有的人说，自从高中的时候去东航招飞体检啊，发誓再也不做了。东航把我们从大老远骗到杭州人力资源市场，人又多又不规范，排队拥挤，测试视力表光亮不达标，并且用盛饭的勺子遮上眼睛吃屎。有的人说啊，请问你们投诉中部处理吧，让我们用户自己解决。突然航空取消，我改签了啊。有人说改签好呀，你要是遇到这个事故，你说你窝不窝心啊？接下来我们分析一下啊，就是说为什么东航这个事故呢，现在呢好像比其他航空呢要多一点点，对吧？因为之前说实话，东航那个事情呢，我们还是心有余悸啊。你们觉得这次事故是机械故障，还是说其他原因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港推大叔，欢迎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那么说实话，飞机呢，我坐了很多啊，不管是国内的航班还是国外的航班，我觉得我们国内的飞行员呢，还是非常严格的啊，他们的技术呢是杠杠的啊，一般情况下不会出现这种低级的错误啊，比如说撞廊桥是吧？比如说啊迫降失败或者怎么样，很少这种情况啊。如果说一个飞机啊，它从天上下来的时候呢，它的机械故障呢真的是打不开那个轮子啊，或者说呢刹车失灵，你想一下，它刚刚着陆啊，刚刚着陆，而且是能正常刹住的，对不对？而且它去廊桥那个，就是飞机去廊桥的时候呢，它不是直着去的啊，你们要知道，它不是直的去那个廊桥上，它是可以先从跑道上减速啊，减速，然后慢慢的拐弯，再去到廊桥那个位置上去。所以它在这个降落过程中呢，一直和塔台是有联系的。那么你想一下，飞机它慢慢的拐弯还要去这个廊桥，说明它的机械故障应该说问题不大，对吧？那么偏偏在这个过程中呢，就是在马上要接近廊桥的时候呢，就发生了碰撞。我总感觉呢，要么可能是疏忽大意了，要么可能是吧，其他原因啊。至于这个其他原因是什么，那么你们聪明的网友，我相信你们可以分析一下，对不对？呃，当飞行员，说实话是很多人的梦想啊，我也想，就是开着战斗机啊，甚至开着客机去翱翔到蓝天上去啊。但是说实话，我连那个过山车都不敢坐啊，坐过山车我都害怕的要死，感觉那个心脏都要跳出来了啊。呃，就是你作为战斗机飞行员的时候，你可能要承受几个 G 的这种重力的这种训练啊。不管是民航也好，还是战斗机也好啊，我们一定要知道啊，人们总是相信这个什么呢？飞行员，因为飞行员呢，他是在飞行之前呢，要经过很多测试的，包括在当天飞行的时候，他要看你有没有吃过相关的药物，比如说感冒了，有没有吃过感冒药，甚至呢，他进行上飞机之前要对你进行这种酒精的测试，甚至呢要对你进行这种什么呢？精神状况的评估啊，他才敢把这个飞机呢交到你的手上去。那么说到这里之后呢，我突然又想起来这个东航的 MU 啊5735啊，MU 5735这个机长呢，一直以来呢，可能和航空公司的有一些扯皮，就是说自己的这种待遇啊，或者什么什么东西啊，是吧，没有到位，所以呢，他就一直想要去把他的待遇要回来。但是这种情况呢，航空公司人家可能是大公司吧，是吧？对于有一些人呢，说实话啊，他就说是不是很重视吧？我们只能这么说。然后呢，就酿成如此之大祸。当然，现在呢，这个东航 MU 5735啊，这个事故原因呢，我们还不确定啊，不确定是外星人劫持了，
啊，还是说一些比如说电子干扰呢，还是说啊机长呢可能操作不当，然后但是你想一下，就这个飞机呢就是飞着飞着，它突然之间滋下去啊，在下降的过程中呢，它没有任何操作啊，没有任何操作。我们想一下，就是说是机长还有一个副机长，就是有一个人呢想把飞机啊搞嘎，那么另外一个人他肯定不想和他一起去那个啥，对不对？但是为什么这个副机长没有进行任何的这种反操作或者搏动呢？我相信这个机长一定是经过严密啊周密的安排。那么这一次呢，这个飞机撞廊桥这个事故呢，说实话，在这个民航史上真的是很少啊。你比如说有的飞机呢，它可能撞另外一个飞机起火了，那可能真的是机械故障，对吧？但是在就是说是飞机已经降落了，轮子已经安全着地了，刹车没有问题啊，继续往前滑行，还拐了几个弯，对吧？然后呢，然后才跑到那个廊桥的位置。那么突然之间，我就担心那个廊桥的一些工作人员啊，一般情况下，廊桥的工作人员他要帮助啊，就是他还有个操作杆呢，帮助这个飞机呢和那个飞机的门啊差不多要对齐啊，差不多要对齐，然后呢，这个谁呢，飞行员啊，这个空姐她才会开这个机舱门。如果说啊，在这个廊桥这边呢站几个人，没有来得及躲的话，那有可能是吧？你看撞成那个形状，有可能就会出现一些是吧？受伤情况都有可能出现，但是好像现场还没有发现这种情况。不管怎么说吧，大家呢坐飞机的时候呢，还是长个心眼啊，实在不行呢，坐飞机之前算一卦啊。说实话，自从这个疫情之后呢，我基本上是很少坐飞机的啊，说实话就没有坐过啊。能坐高铁啊，咋就不坐飞机，对不对？你们觉得啊，这次事故的原因是什么呢？